真我 X50 5G 这一次从外包装上就做出了非常大的调整，一改往日白蓝的设计风格，转而采用了更为亮眼的黄色造型，更加的年轻活力。回到手机身上，此次的真我 X50 5G 提供了冰川和极地2种配色供大家选择。我们手中拿到的这一款是冰川，独特的炫光纹理看上去非常的舒服。而在材质方面，手机背部有一整块康宁大猩猩5代玻璃覆盖，配合 3D 热弯工艺，在保证机身强度的同时，手感也更为舒适。后置4摄纵向排列放置在背部的左上角，摄像头模组有一定程度的凸起，所以建议大家带上随机赠送的保护套，以免不必要的磨损。真我 X50 5G 的中框并没有采用金属材质，这应该也是大家最为纠结的地方。好在 Realme 在其表面做了金属质感的哑光烤漆，从手感上来说丝毫不亚于金属。手机取消了 3.5 毫米耳机接口，底部设计有双 Nano SIM 卡接口、麦克风 USB Type-C 接口和扬声器，顶部则是仅保留有一枚降噪麦克风的开口。机身右侧可以看到真我 X50 5G 采用了一枚指纹电源2合1的按键，按键较为细长，但并没有因此影响到指纹的体验。无论是解锁速度还是解锁成功率都达到了主流的水平，轻触即可快速完成解锁，非常的方便。手机正面真我 X50 配备的是一块 6.57 英寸的双挖孔全面屏，1600万加800万像素的前置双摄放置在屏幕的左上角，4.88毫米的超小孔径，在保证屏幕的完整性上 ，Realme 也是费了一些功夫。但比较让人不爽的是挖孔周围屏幕轻微发黄的问题，真我 X50 也是中招了，希望只是个例问题。真我 X50 5G 屏幕为 LCD 材质，表面覆盖康宁大猩猩5代玻璃，分辨率2400×1080，屏占比90.4%。除了下巴略微宽了点之外，整体素质在同价位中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最重要的是，真我 X50 5G 这块屏幕支持了120赫兹的超高刷新率，1秒钟可以显示120个画面，相较于目前主流的60赫兹显示屏，优势非常明显。从慢镜头记录的画面可以明显感觉到真我 X50 5G 的画面流畅，真实视觉观感更为出色，尤其是在玩一些高帧率游戏的时候，视觉体验绝对是60赫兹无法比拟的，不知道，用了就再也回不去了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担心高帧率会降低手机的续航时间，真我 X50 5G 还提供了屏幕刷新率的选择开关，可以手动切换到60赫兹。当然，我个人会比较建议大家选择智能切换模式，在保证续航的同时，系统会根据应用智能切换屏幕的刷新率，带来更为出色的使用体验。不同于其他手机品牌在 5G 发展之初就迫切地发布 5G 手机 ，Realme 显得要稳重许多。第一款 5G 手机选择搭载了高通集成式双模 5G SoC 骁龙76 5G， 该芯片集成了骁龙 X52 5G 调制解调器，支持 SA、NSA 双模 5G 组网，而且没有阉割频段，完整覆盖了国内3大运营商 N1、N41、N78 和 N79 网络频段，所以无论你选择哪家运营商，都能畅快地体验高速的 5G 网络。我们在中国电信的 5G 网络环境下实测，其下行速度是达到了487 Mbps， 上行也是达到了94.1 Mbps。由于测试点的问题，虽然没有达到预想的800 Mbps 以上，但相较于 4G 网络提升非常明显，34秒即可完成 1.84 GB 大小的王者荣耀游戏下载，组队开黑说来就来，再也不用焦急的等待安装和更新了，体验绝对的美滋滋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真我 X50 5G 还有一项非常实用的功能 Smart 5G， 该技术可以智能判断网络需求，在 4G 和 5G 之间无感切换，智能调节网络策略，对带宽和电量进行智能化的分配，有效提升电池续航能力。而在性能方面，骁龙76 5G 移动平台采用7纳米加 EUV 低功耗工艺制成打造 ，CPU 部分采用与骁龙855一致的 Cryo 475架构，主频最高 2.4G 赫兹，配合 Adreno 620的 GPU 应付目前市面上主流的游戏和软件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安兔兔室温环境下实测得分331580分，其中 CPU 部分得分107023，GPU 部分则是得到了93636分，整体水平与搭载了骁龙845的魅族16 Ti 相当。实际体验中，我们将游戏《王者荣耀》的画面和帧率均调整至最高水平。通过帧率记录软件所记录的数据可以看到，其平均帧率是可以稳定在60帧，帧率曲线平直，没有出现较为明显的波动。而且有一点要说的是，真我 X50 5G 内部还采用了一套5重立体冰封散热系统，内置超大铜管压制火热的5G 基带。实测在室温18度左右的环境中，连续不间断30分钟《王者荣耀》后，手机的最高温度是可以控制在33度左右，整体表现还是比较稳定的。
realme 真我 X50 5G 后置的是一组四摄，整体由一枚6400万像素主摄、一枚1200万像素长焦镜头、一枚800万像素的119度超广角镜头，以及一枚200万像素的4厘米超级微距镜头组成。接下来咱们通过一组样张来实际的感受一下。可以明显感觉到的是，在光线充足的环境下，真我 X50 5G 的实际表现还是比较让人满意。样张画面通透，细节保留清晰，色彩还原也是非常的准确。尤其是在拍摄天空的时候，即便是有 AI 的加持，真我 X50 也没有过分的提高色彩的饱和度，实际成像非常接近肉眼所见，这一点还是非常难得的。而在夜晚光线较弱且较为复杂的环境下，真我 X50 5G 可以很好的压制高光，没有出现明显的过曝现象，但在暗部细节的保留和噪点的控制方面表现相对会弱一些，希望在后续的 OTA 更新中可以得到进一步的优化和改进。5G 手机续航一定是大家都非常关心的点。realme 真我 X50 5G 内置有一枚4200毫安时电池，在维吉尔的5小时续航测试后，最终还能剩余53%，8小时掉机带电3%，应付2天中度使用基本没什么问题。而在快充方面，真我 X50 5G 采用的是全新的30瓦 VOOC 闪充 4.0 增强版，支持亮屏充电，边玩边充，实测30分钟可充入67%的电量，充满整块电池共计耗时61分钟。对于4200毫安时的电池来说，表现还是不错。作为 realme 品牌的首款5G 手机，同时也是2020年发布的第一款5G 手机，真我 X50 5G 整体的实力还是不容小觑的。虽然在下巴的宽度和中框的材质上有所妥协，但瑕不掩瑜。120赫兹刷新率屏幕，骁龙765G 移动平台，30瓦 VOOC 闪充，而且在支持 SA、NSA 双模5G 组网的基础上，提前布局了 N79频段，8+128GB 定价2499元，诚意还是非常足的。官方给其冠以5G 青年旗舰，我个人觉得还是名副其实。所以如果你预算有限，又想提前尝鲜5G，那 realme 真我 X50 应该是一款值得推荐的机型。OK， 马上就要过年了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大吉。当然，为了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在春节期间也为大家准备了非常多的礼品抽送，大家一定要关注一下。好了，2019有你有我，2020我们继续加油，明年再见喽。